老曾，所有的地雷都按照我这个方法排啊，最重要的是排完了还要把地雷还要给它埋到远处，这样鬼子就不容易发现了。你小子终于脑子开窍了，嘿嘿，不用把所有的雷都排掉，清理出几条安全的道路就可以啊。好，回来记住做好标记。知道了。炸弹放到指定的地点，分头行动。好。孟善君，地雷的情况检查的怎么样了？用侦测器侦测过了，地雷全部都在。既然地雷都在，我想今晚他们不会进攻。老爷，全装好了。爷，赵。都安排好了，你跟小胖先走。赵，跟爹一起走吧。鬼子盯我盯得紧，我走不开。爹都这把老骨头了，留着有什么用？爹盯着，你走。爹，你别耽误时间了，要不然咱爷俩都得死。你明白吗？爹明白。爹，孩儿不孝，让您老这么大年纪还为孩儿担忧。道道道道道，起来吧，快起来，起来，道，起来，起来吧，道。小胖，我出去把岸上引开，你跟我爹从后边走，记住，兄弟一定把我爹送到船上，拜托。大哥，放心吧。爹，保重。少爷，照顾好自己啊。
报告。进来。陆道什么情况？他的父母离开了灵丘。为什么不把他父母抓起来？根据命令，我们的人只负责盯着朱道，并没有留意他的父母。你愚蠢！朱道是个大孝子，如果他把他的父母送出城，肯定是有大的行动。把朱道给我抓起来！如遇反抗，格杀勿论。嘿，快点去！奇怪了，怎么现在心神不定？放心，防守如此严密，苍蝇都不敢来。时间差不多了，就看李清灵的了。这么快？那这样啊，你现在回警察局，领着弟兄们提前行动，把城门上的鬼子先干掉，把县大队迎进。是。大人，我发给兄弟们。去吧。我命令，迫击炮全部发射。大街长，这是要去哪儿啊？兄弟，金条全归你，放我一马，行吗？王子，金条，快看，大兄弟是你啊！大哥要重重的伤你。朱院长，快点行动吧，要不时间就来不及了。县大队的人都憋在外面呢。对对对对，马上起，马上起，马上去城门楼，快！小黑，小黑，没时间了，我们必须要撤离。按照梦龙火烧水浇的方法，迅速给黑龙洞发动，安放炸药。是。敢死队，进攻！
是。到底发生了什么？到底怎么了？敌人的进攻非常猛烈，而且很有针对性，一定是事先做了充分的调查。现在就去通知他们，我的援兵马上就到，马上就到，不惜一切代价保住武备机场。飞厂同时发现八路，城门楼也被现在的公布。说什么？三个地方同时发现敌人，宗门。会。立刻给大同司令部发电报，请求增援。另外把这里的情况告诉对方总司令。你带一个小队，留守在新兵队，以应付突发事件。嗨，快一点。进来，将军阁下，黑龙洞和飞机场附近发现八路，马上命令浑远、广陵一带的机动部队来灵丘与八路决战。嘿，报告，出发！分散敌人火力，救援，命令发炮。好。枪阵地被破，二号机枪也被破，飞机被占，机场被毁，太可怕了！发生了什么？发生了什么？
天不助我！你过来！现在什么情况？报告少主，长毛被我们夺回来了，这个人怎么处理？闪开！戴昌！裴爷，你这个特务！我是高桥英子，我让你死个明白！把他扔下去！小日本！老谭，眼睁睁看鬼子杀自己的兄弟，到底上不上？不上，我自己带人上。兄弟们，给我上！你回来！弟兄牺牲了，你以为就你痛心呢？大家都痛心，知道吗？可是现在进宫，就等于送死。你想让大家继续送死啊？既然攻不进去，就这等着，我们打阻击，让鬼子不能增援黑龙洞和飞机场。啥账核算，你自己算。李经理呢？李太监，孙道长，给我来，快！怎么了？救命！啊！大将，别管我，你走吧。不行，我不能丢下你不管。你走吧，别管我，走啊！星星，青莲哥，你答应我，你不会死，你……青莲，大爸，大爸，帮我告诉新凤，飞机场我们查到了。知道了，老宗，查一把，快！是不是缠着梦龙？快撤！里面看看，这边过来，这边。你到，把头抬起来。奸细，少佐。混蛋！报，进来。慌什么？怎么了？黑龙洞基地被毁，全部官兵阵亡，飞机场大部被毁，飞机被炸，飞行员全部遇损。龟田在哪儿？高桥在哪儿？高桥少佐负伤，正在医院抢救。龟田中佐正在回来的路上，给军部写报告。我要把他们送上军事法庭。哎，快去，快去！
怎么样？心凡，鬼子援兵马上就到了，咱得撤。大宋，到护卫吧，快！小静，小静，快走吧，鬼子一会就上来了。走啊！老秀，哎，老李，老谭，伤怎么样？哎呀，其实什么事儿都没有，一到医院你就成了重病号了。你看，这都胖了一大圈。哎，快给我说说连兴奋的战果怎么样啊？啊，飞机场被炸毁了，但是我们也牺牲了一些人，李青莲、龚月等人都牺牲了。哎呀，是啊，为了把鬼子赶出中国去，我们是付出了巨大的牺牲，惨重的代价呀。老谭，李青莲的死对连兴奋打击一定很大，就请你多安抚他吧。你放心吧，经历了这么多次战斗，连兴奋已经成熟多了。是啊，战争是最锻炼人啊，我们都是在战斗中成长起来的。连兴奋现在啊，也一定是一只真正的烈火凤凰了。山上的兄弟笑话你。从今天起，你就是我媳妇儿了。你现在在哪儿啊？平乡镇。这儿谁是司令啊？你。那你应该听谁的呀？听你的。吃了。是。哼。是天注定的。
我知道你会来，在等你呢。桂天君，为什么不说话呢？年轻的时候。是做草好，草是有根的。不过你说的对，我们再也回不到过去了。是我希望的，我可以回家了，很好。高家军，我知道你心里委屈，我知道花什么时候开是有季节的。回去吧，是时候了。坚强点，桂天君。我知道，我这一脚踏出去，我们就是天涯海角。不会的，桂天君，我们还会见面的。好了，走吧。坚强点。桂天君，如果做草，就回到北海道去吧。你的根在那里，那儿的樱花已经开了，我已经看到了，回去吧。Thank you.
想当初来灵丘的时候，我们雄心壮志，没想到会以这种方式离开，好像是命运给我们开个玩笑。宋山君，你知道在灵丘我最遗憾的是什么吗？是什么？我低估了中国人，低估了中国这个民族。可我们是军人，我们的职责是服从命令。我突然感觉到，我们把最珍贵的东西留在了这里。秦文杰，龟田八郎想走，想走我们就给他送行，不但送行，而且还送他份大礼。中国家好像有埋伏，他还是来了。该来的一定会来。中佐阁下，下命令吧。宋山君，我现在特别想喝一杯家乡的。听到风的声音了吗？有股家乡的味道。我好想回家呀。依依依哟依稀稀稀啊啊一个是有理是一句卡西一句是有意思也给我是也是跟的是一句是一句一句是有意思你给游戏一个书呀一些
A G U C。祖宗和尚，祖宗和尚，和尚，祖宗和尚。祖宗和尚。不要，拜托了。媳妇儿，什么意思啊？老是追不上你了啊！毛泽东同志的论持久战，好好学学，坚持就是胜利。那我也要坚持。老爸，咱们公平竞争吧，有你的事儿啊！干！